Philip，给嘞，佳姐，大家同心，大家好，足辛苦哈，因为。咱为六点爬起来，到即马应该实在大家真辛苦，啊！那足感谢大家啊，来参与咱啊台湾政府的办的。延期班，我要甲大家讲，迄阵啊，民进政府、国民党办的革命实践研究院，我若去受训啊，爱交钱无？唔免。李登辉学校。我若有去受训，爱交钱无？唔免。大家足辛苦，啊！大家交钱来，甲大家斗拍拼，足感谢大家啦！大家家己鼓掌一下，足感谢啦吼！因为咱拢无。裁员，咱也无甲人去捐款，有啦，真济财团讲伊要推荐什么人来啦，伊要来甲咱斗赞助，咱讲歹势，咱无要予人来。赞助啦，因为安怎，咱大家拢为着理想，大家家己出钱，家己打拼，咱后摆啊要做代志，接袂鼻啊去用牵咧拖咧行啦，安尼对啊唔对啊？所以，我要甲大家讲。咱这个课程啊，是要让大家较清楚，是安那，咱初级班，咱所上的是会计制度甲内部控制，即马高级班要来上是审计会计制度，审计会计制度。审计会计制度较简单讲，讲查销啦。咱那民政府的官员以后就爱家己去了解，大家拢出钱来遮，目的是讲啊，希望政府早日甲换换咧。咱即股清流来接管，啊，咱家己来管理，啊，咱要做到无贪污啦，贪污安怎？大家知影无？枪杀绝对执行，一定执行。恁啊，大家来做公务人员的时啊，恁家己心内爱有有数，你一定袂使贪污的，贪污抓到一定清算，啊，你呐犯罪一定变形，所以爱甲大家讲清楚，予大家家己出钱来遮啊学习，来遮共同研究。啊，就家己
咱有一个理想，所以咱不爱和财团啊，有什么啊，某一个人士讲要来甲咱捐款啦，啊，实在让吓噶，你知影无？但是，足感谢啊，美国这方面，因为咱甲过了后，伊拢一步一步咧甲咱教，叫咱讲去恁迄阵啊，讲咱要来办一个台湾啊民政府的世界大会，伊讲唔系啦，你卖办世界大会，迄类拢甲咱签好啊呢，要招的场所拢讲好啊呢。伊讲恁去日本啊，咱就依照美国甲咱指示，咱去日本。你讲恁就爱去拜靖国神社，咱去拜靖国神社。咱迄阵啊去，日本人拢唔知啊呢。伊哪会知影讲？依照国际法、战争法，台湾这块土地都是日本天皇要有所有权证啦。啊，唔且美国叫咱去甲日本天皇接受，咱迄阵啊未入去。过了两个关卡，一关讲啊，这个机啊，未使入去啦，叫大家收收起来啦。到尾啊，讲这个机啊，会使入去啊啦。哦，伊就因为日本天皇已经知影讲啊，这。这个机啊，一直入去台湾是要伊个啊土地。咱迄阵啊，足欢喜，咱也唔知啊。啊，美国甲咱讲，啊，大家会足清楚，初级班拢大家拢足清楚了解。咱过了后，判高等法院。判决了后，叫人去成立一个办事处在华盛顿 D.C. 啦。华盛顿 D.C. 这个组织，大家拢林秘书长的名片底下，大家摕起拢会使，甲电话卡看卖，甲现在呐要存在。啊，伫四季饭店，甲咱办酒会，送咱。两幅吼的照片，这大家也知影嘛，对不？啊，伫边啊遐挂两张，啊，就足清楚，甲咱讲啥？台湾是美国主要占领权国，啊，奥巴马伫遐宣誓嘛，头家是奥巴马嘛，啊，过来。搁上隔壁张迄张是啥物？讲台湾的所有权证伫住伫遐的人个啦。迄张是啥？就是蛋黄嘛。所以安尼咱足清楚。咱来即马大家足清楚了解啊。咱即马来讲，咱要来。大家拢爱来了解讲差销的会计制度、审计的会计制度是安怎来了解？最近发生严清标判刑，大家知影无？是安怎判刑？伊就是讲。伊个差销查落，讲伊迄个做啥？迄个发票的凭证啊，
讲是酒家出来啦，酒家出来，安尼唔只太对，所以讲这足重要，所以大家拢爱了解。迄、那个凭证啊，你个发票是酒家开的，来公家来报销，安尼唔只红查出来。咱这就是要让咱了解讲，咱大家动心。你哪咧执政的时，你哪咧做官员的时，你家己爱小心嘛。袂使下骹手的人，讲啊，这都无要紧，啊，以前就安尼。啊，袁清标伊安尼讲啊，讲唔啊，这哪有要紧，这以前就是安尼啊。啊，那安尼时啊，你包死的。所以开场白先甲大家讲清楚，咱这拢是高级公务人员，大家拢是高级公务人员，你家己爱心内有数，吼、哦，公家的钱用于公家，我私人钱我要安怎开拢会使哩，公家的钱。你就要一块要做两块用，因为人民的税啊，血汗钱呐，要足啊俭的，啊，我要做到有这个意义的代志，所以咱大家变出来啊，应该全力啊，公民法案内底啦。咱的医生可能大家啊，初级班的时候，大家拢有分，吼、哦，迄、那个权利啊，咱台湾公民权利法案内底的29条都讲啊足清楚。一旦制度啊，咱一定啊要一本比啦，要大于一啦，本益比要大于一啦，才有法度来做执行。所以这所拢爱予大家先了解，啊，了解了后，咱再来啊，即马进入这个正题来讲啊，审计制度甲实务。咱这个实务啊，是要提流氓政府审计部啊，诶，最近啊，今年的审计出来的。资料甲大家啊报告一下，让大家清楚一下安尼。好啦，啊，咱差不多依照这几点啊来解说啦，吼、哦。咱首先要甲大家解说审计的概念。咱讲啊，有较简单的讲啊，审计就是咧查销啊，吼、哦。啊，实际上，咱这就是安怎，主要啊，就是啊，对啊，这个资料啊，这个要做证据啦，来做分析。所以，袁清标伊的发票是为酒家出来，啊，就是安怎，为这来做分析，啊，来评估啊，财务的状啊，这个情形啊。根据一般公认的原则，啊，来依照审计的准则，啊，有关啊，这个相关的程度啦，来适当吼，允当超然独立啊来做评论。啊，这就是啥？袁清标伊迄度为酒家出来，啊，一个看，迄实在吼，会计人员爱负责。这里看唔到，就甲讲这里袂使哩，啊，就甲断到转来，伊那会讲，甲尾下讲，爱去，迄就是安那，开一个陷阱啦，大家爱注意哦。阿伯啊，你做政务官，下骹手的事务官，开一个陷阱要互你跳落，啊，你怎啊甲跳落？伊就讲，伊安有诶安怎讲？讲
啊，以前都拢安呢，因为以前要流氓政府徐水德安怎讲，番禺是阮开的啊，伊要办唔办，迄是因的。啊，即马啊，你严清标，你都爱听国民党的指挥啊啦，你唔听伊指挥，都甲你连累啊嘛。安尼真清楚的代志啊，所以有重要无重要，是真重要。这就是啊，这个就是政治嘛，凭证嘛，吼。啊，咱即马要讲，那当然审计人员爱有这个独立性，甲这个专业知识。啊，伊即马看看。袂使报销啊！你这都去酒家面，哪会使报销？迄、那个严清标，伊出来开记者会讲：啊，以前都会杀你，啊，伊若问过啊，啊，哪会到尾来讲我都爱判刑？伊若触犯干咩啊？啊，这都是要甲大家讲，咱这个高级班的学员，家己爱有这个。这个心情去做代志，安怎做代志？咱就是要做啊，一科要做两科用，要把代志办了好，唔是要浪费咱人民交的税金。那安尼来做，一定啊无问题。所以这啊，甲大家啊了解。啊，那我的看法吼，那要判刑吼，审计部的人甲主计处的人先判刑，因专业啊，因讲袂使，都甲退倒转去啊，啊，那也无安尼做，啊，这就是因一定安那讲法，讲啊，都咱甲讲。迄阵啊，伫法院啊，乌白讲啊，讲啊，咱都讲袂使。伊讲啊，这都以前都安尼苦，安尼下咧用，安尼咧开，你都照安尼处理就好啊。啊，听我的，可能是安尼法。好啦，放互恁过，放互恁过，到时啊，你就知，这都是这个情形啊。迄个马英九，伊迄个要做啥？发票。那是有问题啊，吼、哦、啊，咱啊，陈水扁总统，那是同款啊，伊读法律的啊，会计都唔知啊，迄个伊就较清楚啊，迄、那个叫做谢长廷啦、啊，伊安那较清楚，伊北上的啊，北上毕业。啊，才去啊，去台大读法律的，啊，伊上的较清楚，所以伊较袂都有这个问题。所以我甲大家讲，这个观念一定爱有，咱也爱有上的这个观念。后来，即嘛审计的准则。审计啊，咱流氓政府啊，啊有一个叫做财团法人会计研究发展基金会，这个啊，咧定的啦，因拢有这个专家讨论出来，啊来定这个审计的准则。那要按照这个准则来做，拢按照这个准则来做。啊，因为这个是政府的，啊，员工这是编这个预算啊来做的。实际上，这个准则啊，那个法令的啊，啊，但是因这个单位啊，会改税啊。我爱买呢，较早以前
一般企业的会计啊准则，企业的人我拢爱买。那学生囡啊要去做研究，那爱去买。啊，到尾啊，拄啊罗斯的会计师拄啊做立法委员，才甲执行讲，恁的单位啊，是政府编预算，予恁做研究。啊，阮企业这个人员要爱用恁的啊研究出来这个规定来做啊绩效。啊，阮都爱甲恁买，安尼拿着啊。所以到尾啊，企业的会计制度的准则啊。现在才可以大家上网啊，上网吼去抓落来。啊，现在爱买，我是政府机关的审计准则，吼，我才有讲，若有兴趣的人啦，会使去买这个会计准则的公布，吼，咱特地只伊介绍哪有啦，吼，你看。爱多一个，吼、哦！你看爱多一个，吼、哦！那个讲后有事项的啊审查，哦，那咱具体的来讲后有事项，在会计制度里面后有事项是啥物？后有是有可能会发生或不可能会发生，春节的来啦。你甲咱小哥敢包赢的，这就是打官司的时候啦，都不一定包赢的。啊，这个准则是要安怎来定？啊，咱吼、哦、爱啊来甲买，吼、哦、类似安尼吼。啊，因为时间上的关系，啊，那予大家参考一下。啊，若有兴趣吼，啊，会使啊。你若有炸随身提来啊，这样吼，应该我要几百页嘞吼，无法度印讲去吼，大家吼啊，当然会使来甲咱后壁工作人员吼，扩登去做参考吼。好、哦，啊，这是拢予大家做参考的啦吼。咱即卖要讲啊，美国，吼、哦。啊，美国若有美国公认会计师的啊，吼、哦，英国若有吼、哦，英国就是伊的特使啊，啊，日本若有吼、哦，所以讲我拢有甲因的网站啊，甲列出来，啊，有进一步有这方面，大家有兴趣会使上这个网站啊去看。咱即卖要过来讲会计公认的原则啊，会计公，这个咱初级班的有介绍过哦。啊，会计公认的，咱什么啊？会计公认的原则是啥？啊，一切就是讲包括啊会计实务甲应用的方法啊，这拢是爱经过啥会计理论。啊来啊，引导出来有实用价值的基本啊原理、方法、甲定数啊，这拢受到广泛吼、哦、广泛的会接受，大家拢会接受，这叫做一般会计公认的原则。这应该大家较有这个观念，因为。咱即马要去看讲啊，即马算第二摆的学习啦。第一摆大家有看到哦，这就是要甲大家讲，现在政府的会计制度甲一般企业的会计制度，后摆啊应该拢同款。较早唔是安尼，较早讲啊，编的恁编的无迄个效效益啊。无咧算效益个啦，吼、哦！伊干呐讲，嗯，啊，都收的啊，迄、那个税收偌济，啊，即马税出偌济，啊，若收啊收
较切咧，甲开开掉，吼、哦，细收甲细出，安尼，好 balance 都好，好平衡都好。啊，实际上，现在的王政府，拢直直开啦，真正足夭寿咧，要再留子孙啦，无法度。啊，咱即马就是，即就是讲企业国体。咱即马要甲大家讲，政府机关的公务人员，伊那伫公务单位做代志的时，伊公务的支出，伊支出。你私人下班了后，要去啊拜访亲友。啊，是要去开销，你若有钱，你家去开销，袂使讲啊，我着来请朋友请请，才会凭证啊摕来报销，袂使哩。啊，这就是讲，咱要讲，这政府甲私人爱分哦清楚啦。啊，有当时啊，伫遮我听爱提供一个。现在美国驻中国的迄个等于伊个叫做美国驻啊中国的迄个大使乐嘉辉，大家唔知知影这个无？咱足甘心，伊讲去中国报道的时啊。落花莲机叫计程车驶去美国大使馆，这个大使是足大的呢，代表美国人安那个批评，伊讲哦，可能美国无钱啊啦，大使才坐计程车去大使馆报道，伊的感想是啥？伊讲这个时分啊、我。免予浪费诶美国诶资源，叫大使馆派车来接伊，安尼有甘心无？实在足甘心。吼、哦，啊，即予大家做做思考吼、哦。后摆你要执行公事诶时，啊是私事诶时。拢爱去考量到这这问题。咱即马，哦，即马这里要甲大家讲，最近咱原早预定一月十二要开参议院的审查会议，要举行。最近有一个足好的消息，可能秘书长啊，甲恁报告，还是秘书长留咧啊，明仔载才要甲恁报告啊，无一定。吼、哦，足好消息，怎啊？咱参议院的审查迄个议案呐、啊，暂缓，因为。这是咱未来的制度的问题。好、哦，咱现在民政府的制度，咱即马讲是台湾政府啦，啊，台湾政府一定阁无共款啊。咱爱去思考讲，咱未来咱是毋是？要甲日本来共款，也是咱要甲世界较先进的国家的制度共款。最近头拄啊，才伫楼卡开会，咱直直要去安怎来，即马成立一个小组来研究。咱未来的情形，啊，咱这个研究出来是啥？
永续经营啊，可能是一百年以后的代代志，吼、哦、啊，咱可能五年、十年，安怎直直做落来？美国就甲咱讲啊，早期甲咱讲，讲台湾有两个政府伫咧啦，一个是联邦政府啦，一个是台湾民政府啦。啊，即马佫甲咱升一级，大家安尼有欢喜无？哦。好、哦，啊，过来，咱来看，啊，咱这拢知影吼、哦，咱后摆啊吼，要甲美国吼、哦，咱要先正代票啦，甲美国的钱啊，要等住啦。咱若加讲三十块换一块，咱就摕三十块去换一块正代票。啊，若无身份证的啊，啊，以前是四万。换一块嘛，起码四十万要换一块啦。安尼大家唔知清楚哦。拜托大家回去，甲你的亲友报福音，讲恁大家都来申请台湾政府身份证。有请的举手一下好不好？哦，安尼大家吼，足感谢吼，大家拢有请啊。拢会真清楚啊！吼，起来看卖，就是台湾政府身份证啦。啊，等下介绍的亲友，赶紧去办办的啊！拜啊！啊，就是啊，换正台票，甲美金同款。啊，你若无身份证的，就是啊，四十万换一块啦。来，咱过来看啊！这是币值不变的假设，这是会计制度内底啦，吼、哦，七啊，一月七啊，那讲一月一号到十二月三十一号，那讲一百块，一月七写一百块，啊，到十二月三十一号那一百块，迄、那个计，迄袂使讲，哎，经济学都唔是安尼，啊，依照经济学讲，嗯，啊，到一月七一百块。啊，到十二月三十一日，可能剩九十八块啊，讲贬值啦。啊，咱无啦，那小铺吼无贬值的啦吼，这个观念吼爱有。那记一百块就一百块吼。啊，来会计期间，即马美国在实施，我一月初一甲啊十二月三十一日，咱现在那是一月初一甲十。但是日本无同款，日本是四月初一，四月初一，所以咱大家爱了解，一九四五年四月初一，什么大代志？大家唔知知无？知举手看卖。好，多谢我。差不多三分之人知影，啊，有诶也毋知影。一九四五年四月七，都是日本天皇实施啦，迄、那个民啊，咱诶颁布啦，即个叫做啊，伊个叫做宪法啦，叫啊已经啊，互咱有即个叫做啊。有去当兵啊，效忠啊，日本天皇，吼、哦，啊，甲有互人参政权，啊，参战权，就是效忠，吼、哦，日本天皇啊，去当兵去打仗，啊，有互人参政权，迄阵啊，有三个啊参议员。去参加因的国会，有五个众议员去参加因的国会。咱这回安倍要甲大家讲，我心肝咧想，
世界啊，美国讲伊要重返亚洲，大家知影无？咱想到有当时啊，会脚袂冷咧。安怎讲脚袂冷？美国所讲的代志，拢一一的实现。伊讲要重返亚洲，啊来甲咱问，日本政坛上哪些人甲恁较袂歹？咱甲介绍两个，啊，这两个安倍啊甲石原，吼、哦，东京都市，这回啊选举出来。真的是，迄、那个职工打破了眼镜啦吼！迄个，超过一般所想的。所以讲，要阁讲一个咧，阿扁咧选举的时，美国甲咱讲，阿扁他换赢他30,000票。阁马英九即摆咧选的时，伊甲咱讲，蔡英文的是80,000票，安尼大家足清楚，美国足清楚，那个世界的代志，拢伊咧知道啦，伊足清楚啊，甲你讲啊，事先甲你讲啊，啊，拢一一实现啊，啊，所以讲。咱这个单位，到即马，大家足安心嘞，是安怎？啊，大家想到知影，因为咱后壁有美国咧甲咱支持嘛，咱做代志无超过美国的范围嘛，美国讲叫你安尼做。咱就安尼做嘛，安尼大家会心肝换足福心，啊换一定会成功，安尼大家有欢喜啊无啊？过来讲重要性甲稳定性，好啊，这是一个原则啦，所以我换。迄阵啊，讲咱的一个公司就好，私人公司就好，叫 A 会计师来甲咱查账，甲叫 B 会计师来甲咱查账。两个虽然拢有趁钱，但是趁钱的金额无一定同款，都、就是这两个影响啦。有诶会计师的观念讲啊，这啊。算讲，咱若加讲一个买一个器材啦，假设讲这个买这个器材，那是10,000块，这个会计师佮讲啊，10,000块，咱都收入，咱的营业的，就是拢一年哦，一个月拢几千万，啊，那10,000块做费用佮。用掉就好了啦。啊，一个会计师讲，安尼袂杀你啊。这是器材呢，会使阁直直用落呢，可能会咧用咧3年呢。啊，你那会使讲做一年就甲用掉？伊讲这个袂杀你，这个都爱做3年来贪。第一年贪偌济费用，第二年贪偌济，第三年贪偌济。哦，伊要安尼做，伊安尼的观念。伊这就是讲重要性，甲这个稳健性，伊的观念讲，这个安尼就赚较侪钱嘛。啊，这个 A 伊家做费用就家开出去，一定今年赚较少钱嘛。伊算起来啊，这是讲你简单甲大家讲，是这个原则啦。好，啊，甲这个所在足重要，足重要，咱。那咧执政一定爱有这个观念啦，吼、哦！
就是安怎成本甲效益。咱即马以前大家讲宋楚瑜上好，伊有影上好啊，哎，要五百。啊，给一千，每一个乡镇讲我要来成立一个什么活动中心，啊，伊讲好啦，你偌济钱？伊讲爱3000万，好啦，5000万甲你拨落去。伊要啥？要选举嘛？实在，自迄个时阵，乌白开啦，乌白用啦。啊，这东西啥？好，大家一定足欢喜，足好嘞啊！大家迄个里长啦，好，啊，就去宣传讲哦，咱这个所在要起一个啊，迄、那个做活动中心哦，大家拢会使来遮唱卡拉 OK 哦，吼、哦，咱哦足好嘞啊！啊，实际上以前的政府都无安尼，啊，伊即马安尼做，大家都足好啊。啊，实际上实在，即马拢咧起棒啦，大家唔知知影无？吼、哦，阿个啥？阿个有诶，却无法度变这个经费来维修啦，有真侪代志难发生，所以咱拢爱了解有这个情形，吼、哦，这都是啥？咱的财务的决策啊，要效益大于成本啊，效益，咱讲讲利润啊，要比成本较悬啊，安尼才会使做。哦，啊无袂使做，咱后摆执政的时拢爱安尼。所以讲啊，咱29条，咱台湾公民权利法案29条这个规定，吼、哦，这个权责机关预算编制的原则，以后袂使有这个蚊仔馆出现。那蚊仔馆出现的话，这个政务官都爱调走啊，所可能爱离开拍卡层。所以大家要有这个啊情形，所以咱今嘛有讲，依照哦本益比的大小排列优先顺序，你要编预算，要本益比的大小，吼、哦、啊，供参议院甲众议院审查参考。咱今嘛，咱阿拜我的两个院。咱现在有参议院、众议院也无，是安怎也无？美国讲甲咱讲，参议院是推荐士绅来做，众议院是要互你选，安尼较无什么情形。即马你往政府安怎，拢用算的啦，算出来，家己安怎，因家己拢摕个牙摕个手，拢为着家己的利益，讲哦，大家发什么钱，因遐个牙手的家己反对，即马唔是啊，这个制度那拢用算的，有这个。弊端啊，有这个错误的情形。起码咱参议院用推荐的，吼、哦，推荐出来，可能较无这个选民的压力啦。这个众议院定的法案，可能伊就较啊选民较有咧挂钩。啊，是甲财团有挂钩，伊即马送来，啊，这个参议院会使甲和解啊。好、哦，那照现在这个制度啊，
拢咧立法院都家己自毁嘛，家己的较有利的法案定咧，因遐个好康个。我以前讲，立法委员毋是专职的，袂使阁兼啥物公司的董事长。即摆哪无这个规定安尼？安尼我感觉足奇怪咧。你是算到的，那会会使做公司的董事长？这也足奇怪。佮韩理事长啊，以前我所知啊，阮阿公伫日本时代伊做保证，保证那是啥？那是无钱的啊！即摆讲理事长也有钱啊啦，所以讲理事长就是咧听啥？听，有诶，迄是较早诶，理事长是讲，迄咱即村诶村民推出来，伊叫伊来甲咱服务，伊也愿意服务，毋则推伊出来。拢也无钱诶，大家来做甲迄边去。即摆讲拢爱钱啊啦，所以这就是国民党啊，伊甲你设一套。跳啊卡甲维持伊个政权的方式啦，互恁大家拢来参加，互恁大家拢食到甜，你都听我的啊。这是大嘛？为什么早期咱听到民进党讲要甲国民党变个倒，即马听到啥物？要压这个要做啥？车轮牌这个旗啊！国民党，中国遐官员来压去唱，因讲个，迄民进党讲个压出来啦，讲哇，这旗插掉，这旗插掉，才等到民进党咧过这旗车轮牌这个旗啊！我感觉头，咱大家思考麦，那较有问题咧款哦。国民党都无爱滴啊，迄个旗啊都黑掉啊，即马都大家拿来压这个旗啊都好啊，民进党啊来压这个旗啊都好啊，无啊，伊民进党国去压迄个车轮牌，这都是啥？较早的想法甲即马想法无同款，因即马敢若咧讲啥？讲中华民国好老的啦。世界上都无这个国家，伊即摆要闹咧，唔知咧创啥物。大家去思考啊，大家去思考，迄拢是啥？你讲要闹的，拢有好康的啦。伊若无好康的，早就讲会换掉。因大家拢有好康啊，算到这立法委员讲，我若起来来甲因拼。我立法会完全无去，因伫迄个所在宣誓就职啦。无去安怎？我都了几百万呢。我一个月头损失几百万呢，因为我遐助理啊，啥拢爱饲呢。我的薪水也无去安尼。因即马干咧想啥？迄几百万啊，敢有以前的理想？足甘心。早期遐个台独的人甲民进党的早期遐个人，吼，那些拢过身去啊，咱就甘心。因迄阵啊，干呐要甲扁倒尔，无讲要甲伊共舞啦。即卖的民进党是要甲国民党共舞啦，大家跳爽安尼着。这个国家比较延续下去，所以就悲哀的。这样大家现在都是利益的问题嘛。行业行业别咱那在企业来讲，有的企业是做热天的生意，伊寒天袂使讲。费热天赚足侪钱诶，咱这赚诶钱爱
分配予即个要做官天。所以讲啊，有诶会生产啊，较早台东诶，敢咧诶做电锅哦，还是电扇厂诶，甲末电扇厂搁咧做啥？诶，官天搁咧做电热哦，啊，即就是伊即个行业吼。拢有无共款吼？咱要计算方面，哪有特别的迄落呀？啊，即卖要甲讲，现在会计制度内底啊，有个人要甲人骗，伊用啥物？用现金收付制度。我若惊讲，我今年收入足济咧，我甲讲啊，用现金制度来做出这个报表，我今年就足赚钱啊！我今年赚偌济钱，互你看。啊，实际上啊，迄有的是明年、后年爱收的，伊拢算今年的，迄是唔对的。现在政府的会计制度，那爱采用叫做宽积发行基础啦。什么叫做宽积？我较简单的例，我惊我有这个基地租予美国政府，啊，甲美国政府讲，我台湾都爱建设，你租金啊，啊，我租予你是永久租予你，但是要拜托讲你。付租金的时啊，先付五年啦，五年做一届先交啦，过五年再过做一届先交啦。安尼，伊交五年，啊，咱收到这个钱啊，就是啊去建设啊嘛。啊，但是咱要做小的时啊，是爱诶，今年算偌济，明年算偌济，后年只算五年，一年一年。爱分哦清楚啦，安尼大家唔知道清楚无？这个叫做啥？叫做宽积发行基础啦。就是这爱清楚，袂使讲咱家要求啊，五年的租金拢做一个付。哦，咱即马就算讲，哦，咱这是咱今年的收入，安尼是唔对的。咱爱分做五年，但是咱会使把钱先摕来发展来建设。咱有一个政策，大家唔知会了解未？秘书长甲咱交代，执政能要台湾的迄个叫做高速铁路要完成。大家唔知知影这条无？咱以后乃是做公务人员，秘书长有宣布的政策，有当时啊，我拢会含伊去各地方啊参加，伊发表的政策拢记起来。咱要做的目标，一定要做到够，要让人民感受到，安尼好啊，好啊。一定要做到够，要向世界诶本土台湾人讲，咱。一定是造福咱未来的子孙啊！咱才会动心伫遮咧拍拼啊！秘书长有先事的代志，咱来执政的时，一定要做个到。伫遮，我啊，那我要伫咧时啊，一定我做个到。希望大家共同啊，共同迄、那个做努力啦，吼、哦，大家斗拍拼，
咱这条路是正确的，足光明的。所以头啊开始，我就感谢大家的参与，就是安尼。咱有个人讲，恁去啊受训，佫交钱啊，唔敢去用掠去啊。哦，迄时代，我第一届，甲即嘛，我若无出国去，我拢甲大家做伙。第一届甲即嘛，吼、哦、啊，所以我感觉有啦，可能我的电话因为迄报纸都刊出来，我电话有咧放录音，这是真正常的嘛。吼、哦，咱也会真了解。啊，咱民政府也无啥物机密啦，足公开啦，上课拢为世界宣布共款啦。啊，哪有啥物机密？啊，都我有安尼讲，你国民党派来也好，民进党派来也好，咱都安尼讲，你听听咧，你回去还去跟道宣传，足感谢啦。但是你袂使做啊违背了咱台湾啊民政府的利益，啊是来阻挡，啊是来破坏。我伫这个所在啊，讲过几啊届。那安尼人，甲恁讲，恁会像宾拉登同款啦。我哪会安尼讲？美国 CIA 拢甲咱咧联络，后摆啊，甲因报告嘛，讲迄个走的台敢找看卖咧，走的台敢找看卖咧。伊若认为因有法度找到，啊，就甲宾拉登同款嘛。你我讲了足济个，你大家爱听爱清楚哈。世界，我会感觉那敢美国咧主导，啥物代志拢伊咧计划，伊咧安排，一步一步拢直直实现。这是事实啦，咱大家若爱家己知影，吼、哦、啊，所以咱台湾两千个CIA 在这里做，他们如果来受训呢，不知道，我们也不知道呢，说不定我们里面应该有他的人。所以要跟大家说，要做到我们跟我们未来的子孙的事情，要让我们以后的子孙在台湾过了足好，安尼，大家来参加受训，安尼才有价值啦，对唔对啊？我直直讲吼，时间吼过了啊真紧吼，我感觉讲较紧的吼，较爱大家互咱知影吼。啊，像这我看啊，咱卖阁讲啊，会计证要爱甲大家讲一下。什么叫做会计政策？你若是一个主管，你认为对人民有好的代志，啊，就无钱啊！啊，无钱要安怎？你就用会计政策，创基金的方式，然后用会计政策讲安尼，政府做保证，甲银行借钱出来。来做，这甲大家讲叫做会计政策。我可能我有人咧看咱的网站啦。我若讲到这，我有当时啊拢会甲报赖清德啦，吼、哦，台南啊，台南市政府的市长啦。伊安怎我好？我甲讲，伊也足甘心。伊讲，我看到报道讲，台南永康
这个所在会饮水。伊安怎？伊讲，伊做父母官，那中央无半钱来，我硬要甲银行借钱来甲这个代志解决。啊，拄啊，迄个要去啊，做我逐礼拜应该拢坐高铁吼，啊来遮嘛吼，拢为遐贵，真正伫遐咧乌苦啦啦。你挖迄个要做啥？可能迄个调节吼，迄个那水灾来吼，迄个可挖足大个，伫迄个人道要爬起来迄个所在，啊，是毋是安尼？我直接讲，啊，因我有咧听，啊，我的生日讲发简讯给我啦，加感谢，加算讲生日快乐啦。啊，这那是足奇怪的代志，因为咱的迄个叫做拢有公开啦，我的电话拢公开吼，啊名也公开吼，啊我去收到伊的简讯啦，啊这就是要甲大家讲，这就是你那咧急症的时啊，你会使用吼，迄、那个用最适当的会计政策来做对人民。有利益的代志啦，安尼唔才做会成，安尼唔才会予人怀念。真正以后用空遐个人的饮水啊，那解决，大家讲哦，这个市场一倒呀，是毋是安尼？哦，啊，这是我吼，你讲到这才补充的啦吼。啊，即要讲会计。啊，政府的会计制度吼，伊一个是预算管理的工具啦吼，啊来推行这个政务，甲控制这个资源，拢爱照啥？吼，法令规章的规定，设计一套会计记录甲报告分析的准则。啊，现在的地方政府，尤其是啊马政府。伊家己，迄、那个法院都判决，啊！你这个叫做健保会爱行，敢那唔行啦？啊！伊法院无法度伊啦，这咱都很违法啦。过来，公务人员7月份咧。加发3%啦，等你啊！啊，3%啦，照发啦，啊，敢唔照这个预算，这个规定拢无啦！啊，这叫做啥？要咱这讲爱按照法令规章的规定，伊敢要甲你遵守？无啦，所以咱就悲哀的，大家人好。讲出来啊，出来，大家来行街头哦，行街头敢唔好？无好啦，拢无好，迄拢全骗的啦。伊敢若惊啥？惊咱去告美国政府啦！啊，美国政府爱甲咱解决，吼、哦，啊那无甲咱解决，咱过来告美国政府。哦，啊，即马美国政府直直甲咱斗三工。我伫遮那感谢美国政府来帮助咱台湾啊的人民啊来解决咱这个政治的炼狱啦！安尼台湾欢喜也无啊？哦，足感谢哈！哦，啊，这就是心计吼，有遮侪种吼。啊，予大家做参考就好啦吼。哦，有遮侪种。啊，咱即马，这就是审计啊业务的处理啦。哦，分到啊财务的审计，啊甲绩效的审计。哦，啊，这就是讲伊的正当性，啊甲啊合规性甲效能性。哦，这。予大家做
参考吼，咱政府的吼啊，有这两个吼啊，这三个啊，安尼啊来做做一个咱的业务的情形吼，啊，这个政府新的业务的处理的情形，和大家做做参考。即马较重要的吼，这个舞弊的查核的程序吼，啊，这咱大家爱家己爱了解吼，啊，这个美国吼舞弊的审，这个审计人员认定吼，舞啊现发现舞弊。先自啊，先发啊，自然诶方法就是运用啥物，这个记录甲这个信息啦，哦啊建啊来建设这个分析甲这个啊复合啊来找出啊这个预案的方法啊，再来做这个解决，再来处理，啊这互大家做参考啦吼，啊甲。咱因为时间上啊，可能啊，即个咱就卖阁解释啊。咱即番要讲会计制度的设立啦，吼，即就是讲以后咱各州一定爱建立这个会计制度，因为。各州的会计制度啊，啊，现在也无用到电脑软体以前啊，有简单啊，啊，有用叫做收入支出的啊表来做啊关系，哦啊，这就是要让大家慢慢慢啊进入这个情形啦，啊，咱这。啊，简单，甲大家讲，咱也是为一月初甲十二月三一日，吼、哦，啊，美国我拢是这个情形，啊，咱是他哦，用这个宽制发行制的这个来做，啊，这个表啊，它有这个啦，吼、哦，这个表有这个，咱用这个，和大家做参考就好，吼、哦，啊，这个拢有，吼、哦，这个收啊收。收支吼结算表，收支的决算表，这是有收入啊，甲支出啊，甲合作一张啊来做参考，互大家做参考。现金出纳表吼、哦，现金出纳表是安尼。啊，我看这吼、哦，大家介绍这，大家应该我无啥看到，看啊这个表啊，但。变啊，是说，这买去恁有专业的人，啊，拜各州爱推派会计专业的人来做这个代志。哦，啊，你若无专业，你起码那是爱有这个叫做会计观念。哦，卖讲商业商学院吼、哦，会计系毕业啦，你去。起码你呐爱有这个，惊讲普及的观念吼，安尼我就会杀你啊吼。咱这我看咱外国啊讲落去，因为讲落去吼，这时间上的问题，咱只要讲较，互大家较啊了解的部分吼。因为这个所在就要甲大家讲，咱是用心经营，所以小铺若有永久保管的，啊，若有十年、五年啊保管的，我拢有这个规定，所以这大家和大家啊，我小知影一下吼，五年、三年吼，这拢有这个规定啦。啊，咱过来看，财务人员呐、啊，啊，就是拢是爱做会计
出力拢是即个财务人员，啊，即个财务人员拢爱专任的啦。吼、哦，啊，若现在啊编制也无够的时啊，会使兼任的。但是一个人啊，袂使做会计，搁做出力，绝对袂使哩。吼、哦，绩效的袂使管钱啦，管钱。袂使计数的啦，安尼大家都足清楚。哦，你是管钱的，哦，啊，我会使用减的啦，吼、哦，安尼会使哩，哦，啊，袂使当一个人，这个足重要的吼、哦。哦，啊，咱即马要来讲这吼、個，咱这拢内部啊，审计吼的定数吼、哦，咱我即马要甲大家讲，咱这个实例啦，一百年吼，中央即马现在流亡政府啊，这个会做审计啦，啊，这个是审计部长啦，我伫艺术大学做系主任的时。我有甲邀请来演讲，因为我是艺术大学管理啊研究所加会计系啊，伫啊咧做主管的时啊，我有甲邀请来。伊迄阵啊副啊审计长啦，毋是正审计长。我看即马正审计长，我感觉请伊来演讲，可能我请袂到啊。我在想啦吼，啊，我有甲邀请来做演讲，啊，伊是本土台湾人，吼、哦，中商毕业的，吼、哦，中商毕业的吼，咱会了解。啊，我会感觉讲伊我真拍拼，啥物考试拢去考。伊伫迄个时阵，甲我的学生讲，啊，爱国中。有机会参加各种考试，拢去考。伊的思想甲我同款，我那是这个观念，所以我伫遮甲大家沟通啦吼。我甲我的主题讲，有机会摕证照的，你拢去考去摕。头两年前，我那去摕一个。冲突管理师啦，冲突你知影？冲突吼、哦，啊，提英国的证照啦。人迄、那个会，咱这个做流亡政府的做啊，会计师工会，伊起码佫办一个会计人员，讲评价会计师啦的考试。我若去甲伊考，啊，迄、那个会计师诶小姐讲，张会计师啊，啊，你哪会遐认真？我甲讲，我要多学习啊。我若去甲伊考，我若是通过，吼、哦，迄70分通过。啊，所以讲，要看少年诶，啊，是恁家己有家己诶家里。有啥物证照拢去甲伊考，以后客咧要用就有啦。哦，安尼吼，即我顺续介绍伊吼。啊，伊我有甲阮学生讲遮个吼，啊，我感谢伊啦吼。但是伊对本土台湾人希望伊爱阁做较有贡献个，甲不法个拢甲挖出来毋才对。啊，因为时间上的关系吼，咱过来，咱遮伊查出来遮，我就唔爱阁讲啊吼。我即马要来讲遮个吼，要互大家知影。吼、哦，咱政府的啊，迄、那个啊潜藏的迄个债务啊吼，迄、那个两兆吼，迄、那个增加两兆。
阿扁啊做八年，马英九做四年，都超过啊啦，实在乌白甲你用啦。啊，咱用了解讲，伊都准备要走路啊，唔只系安尼啊。咱看，好、哦，这个好、哦，咱好、哦，各级政府好、哦、进15条。啊，平均啊，每一个人爱负责咱以后吼、哦，这债务啊，咱爱负责93万啦。啊，短短一年就增加了10万，这是个人哦，生出来，恁的子孙都爱负责这个呢，看。有够真正有够夭壽啦！啊，所以讲这个政府，我要希望美国早日把咱的李王政府请去金门，也是马祖，也是平潭岛啦。安尼大家好啊，好啊！啊，咱来拜托美国政府，但是爱拜托美国政府之外，那爱拜托大家。做两件代志，教育小亲友来上课啦。美国讲4000人，咱来上课。第一个条件，第二个条件，41万份的身份证，伊就要甲赶去金门、马祖、甲平潭岛啦，福建省平潭岛。啊，这就是讲吼、哦，连增两兆啦吼、哦，啊，这个吼、哦，这拢予大家做参考啦。啊，咱遮吼、哦，这唔是我咧讲吼，这是2012年5月7号这个记者的报道，我甲转载下来，花大神小讲啊。节俭啦，啊，实在是一个啊败家啦，吼、哦，这就是，吼、哦，这予大家我做参考。伊只安怎讲，你知吼、哦？马政府执政近4年，债务净增加了1.2亿兆，接近啊民进党执政8年，安尼有差足大嘞无？差足大嘞，吼、哦！啊，因为时间上的关系吼、哦，啊，我报告甲遮，啊，大家若爱我的做啊，遮的资料会甲咱同心去算讲登录吼，啊，拢欢迎啊。感谢大家。啊，好。Jack Clip。